地鼠不要在这里。那我们等下会回来。
后不太好。对，完了，不会啊，不能讲太多话。有那个味道。其实我们那边很多人有。像这有那个香水味。为什么没插你那瓶小水？哦，那个是太重了，那个是插在衣服上，衣服香香就好。我们选手12分。